快。那么回日本，要飞去哪里？好，老师好。老师好。首先他这个问好时间点是不对的，知道吗？因为上课人家上课要问人家上课的，记得你们也不可以这样。那个，来，你们学习单翻开第2页。所以我跟你讲的东西不要用丢的，不要再让我处罚你。还有几个同学是错的，张富华、嘉龙，你个错是什么意思啊？答案是错的。我错的。完了，任选一张。好，我们看，我们先看第2页，第2页下面的第4小图，最下面那一题就是，我们要算6x2减11x减10，来，通通看这边，通通看这里。先对着我的页数，知道我现在讲哪一题吗？第2页。第2页的哪一题？比给我看，你比给我看。旁边的要主动协助一下。对，是。我有跟你说你是错的，第4题你是错的。我现在在讲。你第4题被我打叉了，你举手。放下。你已经知道自己错的，请举手；知道自己错在哪里的，请举手。放下，剪刀收起来。好，我利用这里稍微说明一下，有一些东西可以跟你们讲清楚一点。因为我们的时间很宝贵，你们在找答案的时候，要有效率一点。那什么叫做有效率一点？这个6x2我分上去的时候，不是分32就是分16，对不对？通通看我这里。那我如果先决定好这边就不要再动了，真的就不要再动，包含顺序都不要动，由后面动来影响它的答案就好。因为这个填空的目的是为了让它等于它，这个填空的目的是为了让它们两个相乘等于它。那你要调整位置，由后面这里来调整就好，前面不要动。如果你前面也在动，如果你连前面也在动，前面动后面动，你做的时间是 double 的时间。因为你动一次，后面就要全部跟着动。你事实上只要一次，这个放好就不要动，由后面动来影响就好。否则你32算了一次，23又再算了一次，你总共花了双倍的时间。那双倍的时间之下，很容易找不到答案，这个叫做没有效率。再来，我想要算这个负10，这里我要填答案的时候，基本上10要填答案不是2乘以5，就是5乘以2。负号我先不看的话，抱歉，10这个数字就是25、52、10嘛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那如果我觉得我想要放这个，如果想要放这个，注意看，2乘以5是不是负10？不是，负号你可以最后再考虑。我必须要2个乘起来必须是负，所以我必须要有一个是负的，对不对？来，注意看，必须要有一个是负的，对不对？必须要有一个是负的。我们来试看看，先确定一下这个真的对，这个也真的对，然后再来检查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呢？请问这个
个加起来是什么？11，他要的是什么？负11。来，同学听我一下，请问一下，接下来我只要怎么做就好？做调整到负。他们两个相加是负11，对不对？对。也就是说，答案只影响到负号而已，对不对？他们两个加起来应该负11，可是现在加起来是多少？11。所以显然只有符号在影响。既然只有符号在影响，我只要动就好。我只要把这个符号改到哪里去传？这个改下来，答案马上会出现负11。这边会变负的，这里会变正的，相加变负11。只要改这里可以，不需要在那边调来调去，不用。当你弄出列11的时候，你算出来的答案如果是正11，你只是需要调整符号而已。好 ，OK， 这里错的4个同学自己修改一下。接下来我们看，第3页。第3页，你修改吗？你还没修改呢。第3页，我先讲一下第8题，这两个拿写出来。我们先来讲一下第8题，答案不是这样子写。好，其实多数人，你看有些同学已经知道怎么算，可是写的不完整。第8题。首先，题目说要将4x2次方减 ax 加9因式分解，要把它因式分解，而且他已经帮你因式分解好了呢。他说，如果把它因式分解，就可以得到一个叫做2x 减 b 的平方，也就是说，它们两个是相等的。这个叫做可以因式分解得到什么？也就是说，它们两个是相等的。也就是说，这一个要写在下面。也就是说，这一个写在上面，就上面会填。追看，再来，这一个什么？不是，负 b 乘负。追看我怎么讲？这个是负 b 乘负 b， 对不对？依照他跟我讲的东西，你要回答我的应该是负 b 乘负 b 等于9，因为他可以因式分解成功，他帮我分解好，就拿他分解的东西给我算，所以负 b 乘负 b 等于9，负 b 乘负 b 等于9就是什么意思呢？负 b 乘负 b， 负 b 乘负 b 的负数跟负数不就可以正数了吗？所以负 b 乘负 b 乘起来，结果最后会变成负 b 乘负 b 会等于9，负 b 乘负 b 就是 b 乘 b， 那 b 乘 b 等于9，就代表 b 是什么？3，对，正负3。两个答案还没讲。再来要讨论，那目前有没有听不懂的地方？再来要讨论，再来是要讨论。再来，如果 b 是3，如果 b 是3，我这边的 b 这个位置就要填3。所以这个空格就变负3。
b 是3，负 b 就变负3。好，交叉相乘。这两个加起来必须是负12x， 所以代表 a 多少？对。所以如果 b 是3，那么 a 一定是12，没有正负12。再来，同样的道理 ，b 也有可能是负3啊。当你 b 这个位置，如果你填的是负3的时候 ，b 这个位置填的是负3的时候 ，b 的本身前面有一个负号，所以负3就变什么？变正3。既然变正3，那正3乘以它就会变正6，正2乘以正3就会变正6，所以加起来的答案就会变12。如果我的答案这里是12，那么这个数字就不可能是12，它就一定要负12，因为负12才会真的是12。所以告诉我，如果 b 是负3，那么你 a 算出来的答案一定是负12，两组答案，不是4组。有同学这样子写答案的，这种答案写法是不对的。这种答案写法会有4种可能。a 是12的时候 ，b 可以3，也可以负3；a 是负12的时候 ，b 的答案可以3，也可以是负3，不对，明明它只有2种可能。来把这里好好的写好。最后答的时候 ，a 等于12，b 等于3，第一种可能，或者 a 等于负12的时候 ，b 一定要负3，两组答案，好好的写好，自己写，哪边看不懂问我。慢慢写清楚，尤其是跟你当初写好的时候比对。你要把它展开，用多项式去算，我没有任何问题。那你要看一下，你为什么没办法写出2组答案？如果你看不出来，你告诉我，我会协助你。有些人是把多项式展开。没有这种表达意思，要小心。因为它会变3分之3。错的东西在旁边打个叉就好，不要这样画。认真的写，没问题的，去把其他题目也写一写。真的还是写不出来，你还是可以看黑板。但是我会鼓励你尽量不看。但是你写完之后还要再跟黑板看一下，对一下，有没有漏掉哪里，有没有哪边没有想清楚、写清楚。写完之后还是要跟黑板对一下，不然你漏掉了自己都不知道。慢慢写，写清楚哦。一道题目好好的学好，其他题目都会跟着解决。每一个步骤，每一个下笔，你都要知道自己在写什么。如果不太清楚，就赶快问，问我问同学都没有关系，一定要弄清楚。第9题也是一样的算法。
以上应该只是20页以上。哎，我们不会。哦，后来是香蕉，不是香蕉。你不需要跟我写的一模一样，因为你会有你的想法，有想法就会有写法，不需要跟我一模一样。那个是我会写的东西，但是不管你怎么写，你的想法必须是完整，你的算式必须要能够表达出你的想法，这样的算式才有意思。不错哦。可以先简单一点。你的猜测完全正确。有啊，有机会啊，真的有。2项乘以2项刚好是4项，而且你前面拆成1/4方也是对的，所以一样是点4个洞，不需要点到5个洞，这里比较对，不是比较对，可是你的方法是对的，可是你要去推哦，负3A 和 C 可能会是多少？就像这个一样，它这个全部都给你空格，但是这个只有空3个，那你再推出来啊？推出来写出来。是要去调整。这应该是20项。所以你这个乘以这个。去吗？有些地方你写的东西，你这边是负1，如果你这边是负1的话，你乘起来会是1，然后负也写。不是跟先看那个后面那个数，你要先看那个 x 线。这里是1没错，那再来是这个乘以这个是18x。对，然后13这个乘以这个是负乘以多少会等于4单52。对，慢慢调整，慢慢调整，可以调多少？不用，我要数。有18除以13吗？电脑是需要最需要。好。来，那个小本笔记本拿出来，我们再讲一个东西。数学习作回去写。陈玉生去帮忙，在我的桌上而已。那个昨天那个习作写的如何？
面不会，后面就完全不会。习作打开来，我要看。好，放这去啊。长得真不像一个你啊。大一点。这不是你的。希望我们找。好，来，我们先看48页。后面不会。来，你想要我帮你们讲哪一题？第三题，三，第几页啊？123，只会讲一题。木头人，木头人，好，我们看第二题。学了48页。第三题。来，希望我讲第三题的举手。全班举手，一致同意。希望讲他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、10个、11、12、13。过半数了。好，第三题。48页。12 x 2次方加13 x 括号 y 减1减14y 减1的2次方。太难了。不会，它非常简单。屁啦！因为你后面有20项。因为你是老师。不是，不要有这种习惯。放一下，放一下。为什么是我？艾文，你乱讲话。好了，我做就做。你们不应该有这种讲。你这个女子大学是。超笑的。超简单。猜猜看你的是哪一个？加油吧！给我低点。看3下。谢谢。来，看黑板哦，等同学发一下，然后看黑板。我就这样算而已。我要够一下。基本上追丁真的很简单。1块、2块、3块，跟我们昨天讲的东西不是都一模一样吗？一模一样啊！注意哦，再来。这个最简单，这个要先拆2块。62。你会怎么拆呢？62。基本上它一定会拆 x， 对不对？然后你看你要62、32、34、12，对不对？注意看，评比看我这里。再来这个怎么拆？负7乘负2。先不看它，你会怎么拆？什么叫做 y 减1的2次方？2个 y 减1嘛，对不对？2个 y 减1做乘法，所以最好的方法就是注意看，用看的就好。y 减1乘 y 减1是不是就满足了 y 减1乘方？x 乘 x 是不是就满足了 x 2次方？交叉相乘是不是就满足了中间的 x 乘以 y 减1了？剩下不就数字而已？我再讲一次。最后它要呈现出来的东西要有 x， 先不管数字，数字你先不要看。基本上就3个东西，一个叫做 x 2次方，x 2次方就 x 乘 x 啊。y 减1的2次方，那就 y 减1乘 y 减1。中间呢有没有满足呢？有啊。我这2个乘起来就是 x 乘以 y 减1，这2个乘起来也是 x 乘以 y 减1，同一类的。它是同一类的，都是这个类的。所以接下来你只需要处理数字的问题。12，你打算怎么做？
怎么放？放完之后交叉相乘的那一个数字加数字必须要等于13。我不管你这边放什么数字，乘起来一定会是 x 乘以 y 减一这个形态。我不管你这边放什么数字，这两个乘起来一定也是这个形态。那这一个形态加这一个形态一定还是这一个形态，所以关键在数字跟数字相加。自己写，马上写这一题，把图形画出来。习作48页，刘辉，习作。12x 的2次方。加。加。写清楚哦。你接下来只是在处理数字而已，因为未知数已经放对位置，未知数已经放对位置，所以你现在只需要处理数字而已。也就是说，你等于只是在算一个东西，叫做12a平方加13a减14。这一个你绝对会因式分解，这一个你已经会了。数字去凑出来，开始凑数字。数字12你会怎么猜？负14你会怎么猜？跟昨天的算法一样吗？这个是负14，负14你要怎么猜？负14要拆成两个哪两个数相乘？2、7、14。负2、7、负14，对不对？因为它要的是负14，还是1乘14？其中有一个负号，就两种而已啊，不是2、7就是1乘14。12，不是1乘12。就是2乘6，就是4乘3。那我有跟你讲过，这里保持是正的，负号由后面控制，这样你可以比较有效率。地理已经写出来了，对不对？我先看一下，加起来要中间是3。对，然后最后答案对。然后这个要展开，前面两题最简单。哎，你看，小心，3、1得3，还有是12。完全正确，但是最后的答案你写错了。7是7倍的 y 减1。哦，而且7倍。因为这两个乘起来是这样，对，所以4是4，也可以是3是3，也可以是7是7，对，懂吗？所以它应该是整条到这边点，整条乘以这一条，非常好，修改。你要练习用铅笔，因为铅笔写错了要改下一组比较快。你已经会找，可是要找到，要找到。你要先写这个。
20x 要写上去，因为它这个是5x 乘以4乘起来的答案，5x 乘以4是20x， 那5x 乘以3x 是4，28没写，下面要跟着你。然后你要开始观赏这个数字是这两个之间，这个答案从这里下，这个答案是这两个东西，这个是从这里下，这个是这两个之间，所以如果题目是出这个，那你把上面的找出来，你要倒退回去，这个要放这里。对，相反。那既然相反的话，你可不可以这里完全不空？好，第二个小题空回去。3乘以4不是负14，负14。前面没有数字，数字要写下来，用铅笔，算错还可以再改，不要只是在脑袋瓜里面想，要写下来，不要只是在脑袋瓜里面算，要写下来。那前面是，比如说你这个12。分解成3乘以4，那它就是 3x 跟 4x。然后你这个负14就是2乘7。假设你选择是2乘7，2乘7的话又有一个是负号，所以假设你负号放这里，那这一组到底对不对？算看看哦。我不小心弄到对的。这个乘起来多少？负21嘛。那这乘起来多少？8。真是。太不清楚了，不应该举这一组的，帮你们把答案算出来。这两个加起来多少？可是他要的是什么？所以请问一下，我刚刚有教过你怎么做就好。负号不该在这里，负号要在上面。那这样它就会是7、3、21，但是4乘负2是负8，两个加起来就真的是13。我省略了一个东西啦，7、3、21的后面还有一个 x 跟 y 减1。4乘以负2后面还有尾巴的 x 乘以 y 减1，这两个乘起来同一类，所以同一类加起来还是这一类。那21加负8就变13，所以最后这里答案怎么写？啊？没有。乘法算完之后，这个单元这个部分是在做加法，除法会是相减。我现在算的是乘法，乘法算完之后，中间这里在做相加。那最后的答案怎么写？最后的答案，我就把上面这个题目因式分解成这一串，跟下面这一串乘起来，所以会是3x减2括号 y 减1，第一个乘以第二个是下面这一个，所以是4x加7倍的 y 减1，然后再做整理就好，已经写出来了。这个要调整，不是调整，要拆光号，这个也要拆一下光号。先写到这里，拿起来，自己写，试写。这样进步速度很快。
括号，里面的小括号要塞。分解好之后，答案要继续打。首先，这个是27次方怎么办？你怎么办？像这个是4，这个是7次方。这边一定要写。3次代表3次方。应该是3、42。那可是这7次方应该是。那你要让谁是3次方，谁是4次方？那这样写不行，说你别的方式，但是你这样说还是可以。那就代表不可能。注意听到你-6加4等于-2，那你改变负号永远只能变2跟负2在两个组，因为你不可能变4。也就是说，这一组是错的。这一组不管你怎么改，不可能变4。负号的移动，如果你这一组得到的是负2，对不对？你负号的移动只能让2变负2，没办法从2变10。所以显然这个8跟解决就是4分。不是，你刚刚是写42，对不对？还有一种24啊，24跟42不一样，因为31不一样。好，这个我们把它写完，就是3x， 负2乘进去会写什么呢？负2x， 然后呢？加2，对不对？后面的这个就4x 把7乘过去会得到加7y， 再乘过去呢？减7，到这边才是答案。最后答案是这个。最后答案是这个。来，把它写完，把它写完，把它写完。只剩3分钟。我还要讲一个东西。我刚刚讲的这个，你听得懂我在讲什么的举手，举手，听得懂的举手。好 ，OK， 放下。比较难，难是难在符号多，难是难在你被符号卡死。如果我这道题目出的是，就这样，你这道题目出的是12a 平方加13a 减14，你去感觉一下，如果你算的是这道题目，你会觉得简单很多。可是事实上，这2道题目是一样的题目，它的那个架构是一样的，你去感觉一下，它是架构是一样的。不宜再去讲东西。来，请你们去算上面的第一题跟第2题，马上算。我再讲新的下去，你们会受不了。黑板的那个题目还有没有困难？有困难问我。把它学起来就不简单了，很不简单。你听得懂就不简单了，还能够写得出来更不简单。啊，你没有听懂没关系，因为它本来就比较难，慢慢来。等我一下，刚刚这一题你听不太懂了，请你去算这一题。你先去算这一题，然后再来感觉这一题，会比较有感觉。先去算这一题，然后再来算这一题。基本上这2题就是40分，这2题是40分，那这边要40分。对，这样子做是可以的，都能找错。所以如果我是你的话，我应该会，因为它要的是6次方，所以我可能会这个3次方，这个3次方，然后这个2次方，这个4次方。
对的，不是符号不对。错在哪里？这两个字是不是？但是你写的非常厉害，这个超漂亮。还有问题吗？有没有比较想问的题目？这个懂吗？懂了，就写这两题，因为这两题反而快简单一点，因为这边符号最多。第三题的话，不行，因为它乘不进去，它乘不进去，不怕，因为括号2x减1的平方是代表2x减1的平方先上。那你乘进去就会变成怎么样？乘进去会变成是这样：3乘以2x减1乘以2x减1。那你先乘以2x减1就变6x减3，你的题目会变成是6x减3乘以2x减1，这就会乘进去。可是它不用乘进去，就可以很好算，跟刚刚算法一样。它这个题目相当于是3a平方扣10a减8。那一点弄完。不用猜。第二题 x 减 y 的平方等于什么？我有跟你讲过一个很好用的东西啊。x 减 y 的平方等于什么？画呢不就有一样的东西了？第二题 x 减 y 的平方可以换成 y 减 x， 因为它们完全相等。很简单的一个式子，可是它很好用。就是当初我为了要讲那个 x 减 y 绝对值平方的时候，我跟你特别强调过，它们会相等。因为平方会把负号吃掉，平方会把负号吃掉。你们回去习作3之3再写一次，还有写多一点，因为我本来要讲一个东西，后来没有讲，整个下礼拜才能讲。你们回去从45页写到45页写到52页，就是3之3到总行李都写完。为什么？对不起啊。对，班长1的。考虑。来，习作的作业从48页写到，不是，反正3之3到总习题要写完。那你会遇到困难，就把你会的写一写就对了，懂吗？然后我这一节课讲的这一个学习单收过来，我要看一下你写的东西。学习单每一个人都要交，包含你。哎，学习单的了。没有例外，懂吗？昨天没有给我交就是不对。那一张不用交，交这一本就好了。但是你昨天有那一张呢？昨天你要交的是那一张，你在懂吗？等一下，我幽灵呢？刚刚那我是第4题下。不知道。